画眉鸟是国家2级保护动物，禁止野外捕捉和买卖，但有些人还是铤而走险，以身试法，结果被民警抓获。近日，兰溪经济开发区派出所民警在辖区一企业登记流动人口时，听到员工宿舍的房间内有鸟叫声，然后我们循声往前走，不久便在楼道一处角落发现了好几个鸟笼，然后在一间一间的敲门后，我们最终在其中2个房间内发现了5只画眉鸟和4只棕头鸦雀。你喜欢养画眉鸟的？但是养着玩玩啊，养着玩玩。咱喜欢养吗？哪里来的？我这是老家带过来的。民警随即将9只鸟儿及杨某等人带回派出所调查，经相关部门鉴定，其中5只是国家2级保护动物画眉鸟。2名养鸟人告诉我们，平日里非常喜欢养鸟，便通过网络还有从老家的卖鸟人手里购买了5只画眉鸟，4只棕头鸦雀是老乡送的。目前，2名养鸟人因涉嫌危害珍贵濒危野生动物罪，被依法采取刑事强制措施。近日，在绍兴柯桥，6名非法捕猎画眉鸟的嫌疑人也被日常巡逻的民警逮个正着。这个什么东西？这种的，鸟。什么鸟？鸟啊，画眉鸟。画眉鸟是吧？哎，对。啊，画眉鸟。你跟我们派出所去一下啊。经专家鉴定，这几只确实是画眉鸟。据犯罪嫌疑人张某交代，他和几个老乡都喜欢画眉鸟，就经常一起上山用捕鸟器跟捕鸟网捕猎，互相交换饲养。在那种山上，然后把那个捕鸟器跟那个捕鸟网铺开以后，用录音机播放那个雌鸟的声音来吸引雄鸟嘛，然后鸟飞过来了就掉到那个网上了。抓来的画眉鸟论品相，被以300元到700元不等一只的价格非法出售。目前，6名犯罪嫌疑人因危害珍贵濒危野生动物罪，已被采取刑事强制措施。记者刘芳芳编辑报道。